瘦部苟保气味甘咸平，有小毒，主治噎食病，数月不愈。用苟保盐为末，每取一蒸，加威灵仙二两，盐二钱，共捣如泥，再加姜水一杯搅匀，去渣饮服，一天服二次，不过三日可愈。愈后服补剂，痈疽发背，壮热烦渴，用苟保一两，腊月黑狗胆，腊月鲤鱼胆各一枚，蟾酥二钱，蜈蚣至七条，挠砂、乳香、墨药、青粉、雄黄、乌金石一钱，粉霜三钱，麝香一分，共盐为末，以人乳一合，黄蜡三钱，和各药熬膏做成丸子，如绿豆大美服一至三丸，用白丁香七枚研调，水送服，暖卧，汗出为功，三服见效，后吃白粥补身体。此方名苟保丸，反胃膈气，用硫磺、水银各一钱，同炒成金色，加苟保末三钱，鸡蛋白一份，一起搅匀，指风泥固微半日，取出盐细，每取五分，烧酒调服，不过三服，见效。考试苟保为犬科动物犬胃、胆囊、肾脏及膀胱中的结石，可入药。苟保多呈圆球状或椭圆球状，一般直径115厘米，表面呈灰白色或灰黑色，略有光泽，并有多个类圆形凸起，质地尖重细腻，指甲一划可见划痕，断面为白色或牙白色，呈同心环状层纹，近中心部较疏松，但多不能分离，气微辛，味微苦，嚼之有粉性而无沙性感觉。